泽连斯基表示不会拿年轻人换武器，以军继续进入叙利亚，距离首都大马士革不到20公里。日本研发反舰导弹，可攻击1000里内目标。乌克兰总统泽连斯基近日在社交媒体上发表声明，明确表示乌克兰不会通过降低征兵年龄来弥补军事装备和训练的不足。他强调，乌克兰的首要任务是加强现有部队的装备和训练，而不是牺牲年轻士兵的生命。他指出，提供更多的飞弹和削弱俄罗斯的军事能力应该成为优先事项，而非盲目降低征兵年龄。目标是挽救更多生命，而非仓库中的过时武器。这一言论针对的是美国和其他西方盟友的压力做出的回应，后者曾建议乌克兰降低征兵年龄到18岁，以解决兵员短缺的问题。然而，泽连斯基坚信，优先补充的是军队的装备和训练，而非一味地将年轻人推向前线。泽连斯基的表态体现了其作为乌克兰政府领导人所进行的多重考虑。在战争愈演愈烈、局势复杂多变的情况下，泽连斯基拒绝在未得到足够支持的情况下贸然改变征兵政策。他明确表示，我们不能用士兵的青春来填补装备与训练的缺口。他进一步补充道，乌克兰应当将更多精力投入到获取先进武器，尤其是飞弹供应上，通过削弱俄罗斯的军事能力来保护国家，而不是通过降低征兵年龄来加剧年轻人的战斗负担。泽连斯基的这一立场得到了许多军事分析家的支持。专家们认为，乌克兰如今面对的最大挑战之一正是军事装备的短缺，尤其是高精度武器和防空系统等现代化装备。因此，如何有效地利用现有资源并争取国际支持，成为乌克兰政府的关键任务。而将18到25岁的人群推向前线，显然并不是解决问题的根本途径，尤其是在乌军当前的训练和战术水平亟待提高的情况下。美国国务卿布林肯曾表示，乌克兰应当让更多年轻人参与到战斗中，因为除了弹药和武器，兵源的充足也是制胜关键。然而，泽连斯基却反驳道，减少征兵年龄并不能有效解决乌克兰当前面临的根本性问题。与其盲目地将更多年轻人投入战场，不如在现有的部队中加强训练，并与西方合作补充军事装备。此外，泽连斯基还感谢了法国总统马克龙和美国总统当选人川普的支持，认为这对于乌克兰应对当前局势至关重要。尽管泽连斯基的言论展现了坚定的领导力和对士兵生命的尊重，但现实是残酷的，乌克兰依然面临严重的兵源短缺问题。根据多个消息来源，乌军的动员速度在今年秋季显著放缓，尤其是在今年4月通过重大征兵改革法案后，乌克兰的兵源补充进度一直处在低迷状态，这导致了前线部队兵力不足的情况，尤其是在面对俄罗斯不断加大攻势的情况下，乌军不得不面临巨大压力。与此相对的是，俄罗斯在东部战线拥有相对较为充足的兵源。尽管其也面临着较大的战损压力，但俄罗斯仍能够在多个战线保持进攻态势。这一方面得益于俄罗斯对动员制度的调整和兵源的高强度利用，另一方面也源自其军工生产体系在战争期间的稳步推进，确保了其在战时兵源的补充。在这种情况下，乌克兰需要快速有效地解决兵源不足问题。由于泽连斯基已经明确表示不会降低征兵年龄，大兵认为，乌克兰下一步会从以下几个方面寻求解决办法。首先，乌克兰可以加强现有部队的训练和战术指导，提升部队战斗力，特别是对现有士兵进行高强度的战术演练，以提高其在战场上的应变能力。此外，乌克兰应加大对后备力量的动员，鼓励更多的民间力量参与战斗，比如志愿军的组建等。通过提高后备力量的动员效能，乌克兰可以在不改变征兵年龄的前提下增加前线作战力量。其次，乌克兰还可以加强现代化技术的应用，特别是在无人机、智能武器等新型装备的使用上。通过提升这些装备的战术应用，乌克兰可以有效地弥补兵源不足带来的战术短板。例如，无人机可以用于侦察、打击敌方目标，以及执行后勤补给等任务，从而减少对大量步兵和传统战机的依赖。另外，乌克兰还可以通过加强与西方盟友的合作，获取更多的军事援助，
特别是在兵员训练和装备补充方面。英国、美国和其他北约成员国一直是乌克兰的坚定支持者，提供了大量的军事援助。乌克兰可以进一步利用这一优势，争取更多的军事支持，特别是现代化的防空系统、反坦克武器和高精度弹药等。与此同时，乌克兰还需要优化国内军事生产和后勤保障体系，确保能够在战争中快速补充所需的物资和装备。由于战争的长期性和复杂性，单纯依赖外部援助并不足以满足所有需求。强化自身军工生产能力，提升战备物资的生产和储备水平，成为了确保持续作战的关键。尽管泽连斯基在国际舞台上努力争取支持，但战争的持续也使乌克兰在政治和经济上的局势愈加严峻。在这种情况下，泽连斯基的外交政策和西方国家的紧密合作显得尤为重要。近日，乌克兰代表团已与美国当选总统特朗普的高级代表进行了会晤，寻求特朗普团队的支持。这一外交接触反映了乌克兰在政治上寻求多方支持的战略。尽管乌克兰面临巨大挑战，但泽连斯基始终坚持不降低征兵年龄，并专注于提升现有部队的战斗力和国际支持，无疑体现了他作为国家领导人的远见和决断力，也为乌克兰争取了更多的生存和反击空间，让一些关于美国控制乌克兰政府的谣言不攻自破。未来乌克兰能否克服兵员短缺问题并取得战争胜利，将取决于其军事战略、国际支持以及军民的团结协作。2024年12月9日，以色列国防军在叙利亚戈兰高地沿线进一步加强了缓冲区的防御，继续推进其军事行动。以色列外交部长吉多萨尔在同一天表示，以军已进入新位置，特别是在叙利亚与以色列控制的戈兰高地之间的停火区内。以色列军方通过进驻多个战略地点，巩固了其在这一关键地区的防线，确保了以色列的安全利益。根据以色列军队的报道 ，IDF 已在12月9号进一步推进了数公里，特别是在叙利亚的哈德尔镇西部和库奈特拉省的部分地区。以色列军方还在哈马和阿尔哈米迪亚城市内展开了军事行动，并警告当地居民保持在家中。这次行动发生在以色列对叙利亚境内的多个目标进行空袭之后。以军方在空袭中主要打击了叙利亚政府军和黎巴嫩真主党在叙利亚的军事设施，尤其是在大马士革北部的卡拉蒙地区。12月9号的空袭报道中提到，以色列空军在过去的24小时内对叙利亚境内超过100个目标进行了精确打击。这些目标包括了叙利亚的第9师、第112旅、第12旅的军事基地。此外呢，还摧毁了多个叙利亚政府军的军营和导弹仓库。以色列官员指出，这些空袭的目的是摧毁叙利亚政府的战略武器设施，防止这些武器落入错误的手中。以色列空军的战机 F-16I 风暴和 F-15I 雷电参与了这次空袭行动，装备有先进的电子战系统和精确制导武器。这些战机在执行任务时，能够深入敌方防空严密的区域，执行高风险的打击任务，尤其是针对叙利亚南部的苏韦达省的卡哈拉基地和大马士革附近的梅泽赫空军基地的空袭。目标主要是摧毁叙利亚的俄制武器系统，以防止这些武器被敌对势力利用。这些空袭反映了以色列在叙利亚的广泛军事战略，特别是在叙利亚政府陷入混乱的背景下，以色列以打击叙利亚政府的军事能力为目标，维护其在该地区的安全利益。以色列军方对外表示，这次空袭的规模是历史上最大的一次。以色列空军的作战行动在过去24小时内共执行了约250次空袭，目标遍布叙利亚多个省份，主要摧毁了叙利亚的机场、雷达、军用通讯站以及大量的武器和弹药仓库。与此同时，以军的地面部队在戈兰高地的缓冲区内进行了进一步的推进。12月9号，国际媒体报道称，以色列军队已进入该地区，并占领了多个叙利亚政府军的阵地。以色列在此后宣布，已暂时扩大在戈兰高地的军事存在，以应对区域安全风险。以色列外交部长吉多萨尔称，这一行动是为了确保国家安全，并指出这一步骤是有限和暂时的。但分析人士认为，这可能会对未来以色列在戈兰高地的战略目标产生深远影响。此前，以色列曾与叙利亚签署了停火协议，该协议规定了双方在戈兰高地上的缓冲区，
但随着叙利亚局势的变化，特别是在总统巴沙尔·阿萨德政权的垮台后，以色列显然认为这一地区的安全形势需要进一步巩固。以色列国防部长约阿夫·加兰特明确表示，以色列将确保任何敌对势力无法在戈兰高地附近区域扎根。以色列的军事行动也引发了国际社会的关注和回应。叙利亚政府尚未对以色列的行动做出直接回应，但随着叙利亚总统巴沙尔·阿萨德的政权迅速崩溃，叙利亚即将进入到过渡政府阶段。根据外界分析，叙利亚局势的急剧变化使得以色列看到了扩大其在该地区军事存在的机会。与此同时，国际组织和中东其他国家对以色列的扩张行为表示关切。叙利亚境内的反对派以及一些阿拉伯国家批评以色列的军事行动，认为其破坏了地区的稳定，并加剧了叙利亚人民的困境。美国及其西方盟友则继续为以色列的军事行动提供支持，称这些行动是为了防止战略性武器落入敌对势力手中。以色列国防军的行动反映了该国在叙利亚局势复杂变化中的战略调整。以色列不仅继续加强了戈兰高地的军事存在，还通过空袭等手段有效削弱了叙利亚及其盟友的军事能力，确保其国家安全。然而，随着叙利亚局势的不断发展，未来以色列如何在这一地区维持长期安全，将面临更多挑战。2024年12月6号，日本防卫省公布了一项旨在增强自卫队远程防卫能力的计划，宣布将继续试射升级版的12式反舰导弹，以强化其远程打击和威慑能力。防卫省透露，这款导弹的射程预计将达到1000公里，将与美国购买的战斧巡航导弹协同作战，为日本提供更为强大的军事支持。在今年的10月和11月，防卫省已经完成了5次试射，包括3次陆射和2次舰射，所有导弹均成功发射，并收集了关键的飞行数据，比如导引性能和速度等。防卫省预计，陆射版本的12式反舰导弹升级版将在2025年完成验证，舰射和空射版本则分别计划在2026和2027年完成。这款导弹由三菱重工研制，从2015年服役以来，已成为自卫队的重要武器。原始版本的12式反舰导弹射程约为200公里，而升级版则将其射程扩大到1000公里，并具备了打击敌方舰艇和陆地目标的能力。这一升级将显著提升日本的军事打击灵活性和深度。此外，日本还通过向美国采购获得了400枚战斧巡航导弹，包括200枚第4批次和200枚射程超过1600公里的第5批次，预计明年开始交付。这些导弹将与12式反舰导弹升级版一起，构成自卫队的远程打击力量，进一步加强其军事威慑。在东亚地区安全环境日益复杂的背景下，日本防卫省正致力于提升精准打击武器系统。防卫省表示，通过持续的技术研发和实战测试，将确保自卫队在面对外部威胁时，能够有效地保护国家安全，并维护区域稳定。本期视频到此结束，欢迎各位在评论区留言讨论。我是大兵，我们下期再见。